我是传输局的倒霉员工，工作就是在各个小说里扮演老实人。比如小 H 文里，我是主角用来调情的熟睡老公。你也不想你老公失去工作吧？校园文里，我是主角用来衬托成绩书的书呆子班长。演艺圈里，我是男团里最没名气的边缘老实人，是粉丝用来互相拉踩的炮灰花瓶。夜晚，所以我很忙。前1分钟还在家里听着老板和妻子的声音，下一秒又到学校里读 Up London， 最后到片场当绯闻男友。总之，作为一个普通贝塔，成全他们的爱情似乎也没什么可说。直到某天，我发现世界崩坏了，每个世界的主角都发现了彼此的存在。更可怕的是，他们居然都为我打起来了！难道我才是真正的主角？全公司都嫉妒我娶了温柔欧米伽，直到我看见老板站在我家玄关。我叫苏清寻，是个平平无奇的贝塔社畜，学历普通，样貌普通，工作也普通。经相亲介绍，娶了男性欧米伽顾诗言，他温柔体贴，是旁人求都求不来的伴侣。在性别失衡的 ABO 社会，我成了全公司 Alpha 的眼中钉，八卦同事到处宣扬，明里暗里的针对从没断过。我的顶头上司陆文言是空降来的顶级 Alpha， 陆文言手握半成医药与影视资源，是实打实的天之骄子。他奉行优绩主义，手段严苛到不近人情，全公司怨声载道，个个夹着尾巴做人，而我偏成了窗口的倒霉鬼。今早忘交报表，被他骂得抬不起头，我点头哈腰赔尽笑脸，最后换来1星期强制休假。走出办公室时，我满脑子都在盘算要不要趁早找下家。手机屏幕亮了，是妻子发来的消息：老公，今晚还加班吗？早点回家。锁屏是2人的合照，他笑得眉眼温柔。我飞快回了句：快回了，关电脑打卡下班。骑小电驴路过便利店，顺手买了块小蛋糕。不知道咋了，从早上起心口就一直发慌，越靠近家，那股不安越重，总感觉要发生什么了。哎，不管了，先回家。老婆，我回来了。站在门口的不是妻子，是陆文言。他一身笔挺西装，身形高大，足足高出我一个头，极具侵略性的 alpha 信息素扑面而来。我本就对信息素敏感，当场呛得连声咳嗽。老板，你怎么在我家？陆文言没答话，目光落在我眼尾的泪痣上，顿了2秒，他下颌线骤然绷紧，薄唇抿成一条冷硬的直线。我从门缝往里看，正撞见顾诗言坐在沙发上，他手忙脚乱整理衣角，慌慌张张站起身。老公，你回来了，陆先生是来问你工作情况的，我请他进来喝杯茶。原来是这样啊，老板既然来了，不如留下吃碗面再走。不是吧，随口客套一句，你居然真在琢磨留不留下？好。我靠，还真来，早知道我不多嘴了。真不拿自己当外人啊，说得像回你自己家一样，没见过。老板，你先坐，我们去厨房做饭了。他万尖钻表光，晃得我有眼睛发疼。装什么装？一块破表，瞧把你能的！面煮好了，快盛出来装碗吧。光牛肉不够，再添点鸡块撑场面，多加点肉，好歹哄得老板消气，好让我早点回去上班。老板，家里没什么菜，只能让妻子下面招待您了。但愿这碗面能让他消气，别真把我给开了。怎么走得慌慌张张的，跟撞见老虎了似的？这点胆子也敢背着人搞这些小动作，
老板您坐，粗茶淡饭的您别嫌弃，都是家常做法，不合口味您多担待。手艺不错，比我想象的要好吃很多。老板，我想问问我什么时候能回去上班？看你表现，累了就安心在家多休息几天。怎么回事啊？你是不是被公司开除了？就是犯了点小错，老板让我先休息几天。烦死了，也不知道这假药放到什么时候。注意看，接下来的剧情你给我好好记住。时间怎么突然停了？我不会累出幻觉了吧？注意看，宿主意识锚定完成，左边是你 Omega 妻子，右边是你 Alpha 上司。你将扮演昏睡丈夫，全程目睹二人越界。合着我是来演绿帽工具人的。老实人系统绑定成功，发放今日身份卡。想起来了，我是川播局的打工人。你将昏睡旁观二人纠葛，承受职场施压台词。合着我就是这本小说的悲情工具人丈夫。绑定完成功，今日任务：醉酒熟睡的温和丈夫。我是给时空打工人，因为不听话，所以记忆全被系统封存了。同时跑好几本小说当路人，反抗就会被清除记忆。违抗任务将抹除意识，永久沦为纸片人。想拿捏我乖乖做炮灰，根本不可能。系统先藏好，接着演老实人丈夫。你怎么了？脸色突然这么差？你刚才好像有点不对劲。没事，就是眼睛里进沙子了。别揉，手上有细菌，越揉越疼。得，吃醋了，这剧情推进的真快。你看，眨眨眼就没事了。老板难得来，我拿瓶酒招待你。请我喝酒？你想让我酒驾？是我冒昧了，忘记你要开车了，您以茶代酒就行。酒拿过来了，你们慢慢喝，别喝太急。早点喝倒，早点收工，演完赶下一场。老板，我敬您一杯，之前的事麻烦您多担待。你慢点喝，哪有人直接拿瓶子吹的？你是谁啊？长得好像我老婆。蠢货！老公，老公，你怎么喝这么多啊？现在难不难受？都演到这份了，你们俩赶紧走剧情。醒醒，去床上睡好不好？沙发上睡不舒服。唉，这么大人了，还跟小孩似的，喝起来就没个分寸。我去，这便宜老婆力气居然这么大，只能硬着头皮继续装睡。他难得说的这么不正经的样子。你别忘了答应我的事。果然有交易，看来剧情要开始了。坏东西！不是他怎么还不出去啊？现在不应该出去和老板写坤字法吗？他这是干嘛呀？
好敏感啊，老公。靠，这主角兽能不能收点难得啊？今天先放过你。总算走了，再碰真要露馅了。还不打算走？真喜欢上他了？你不该解释下为什么要开除他？不想他丢工作，就跟我回去。合着俩人事先就有交易，我这帽子够绿的。任务搞定，该去下一本书了。打开传送门，赶下一个片场。收到，即将调转系统空间。老样子，先换衣服再进场。也就这眼镜能打，好歹能省点麻烦。确认，前往目标。传送启动，目标高二校园副本。谁家出生点直接塞厕所啊？什么奇葩设定？也就靠这玩意儿遮脸，凑合用吧。算了，任务要紧，不跟你掰扯出生点了，赶紧回宿舍眯一会儿，连轴转快顶不住了。同学，是有什么事吗？苏大学吧，上厕所都带书，偷偷卷啊！班长，在厕所待了那么久，是肚子不舒服吗？点真背，刚来就遇到俩装穷的富二代。这个是主角公贺林川，在这世界装穷装成绩差，实际是个富二代。旁边这个文文弱弱的是主角兽林雪萍，欧装 A 也在演穷人，实际俩都是有钱人，叛逆期故意考砸装学渣。我才是真穷人加学渣，求求你们俩快滚吧！我没事，不用担心。对了，这是我今天做好的笔记，你们拿去用吧，有不懂的再来问我就行。我这样的示好肯定会惹主角兽吃醋吵架，小情侣吵着吵着感情才会升温。为了他俩进度，我也算操碎了心。班长，我的呢？我也要。你们俩不是同桌吗？一起用就行了呀。可我也想要一本，班长就是偏心。那你就好好学，不然我的笔记可不给你。连跑2个母端，打多份工是真的累，赶紧回去补一觉。还好没人，赶紧躺会儿缓一缓。酒味倒是能靠个香水遮，可这头晕是真扛不住，先睡再说。没办法，也不想这么早来，奈何明天有个很重要的测验。今天由于我的插手，2大主角大闹一场后就会敞开心扉，商议未来。他俩不再叛逆装学渣，在明天的测验分别考了第1和第2，而一向第1的我，则被2人狠狠甩在了第3的位置。班长睡了，我不想跟你吵，把笔记给我。谁想跟你吵一样？凭啥给你？这是班长特意给我写的笔记。果然已经开吵了，不过不知道跟原剧情一不一样。吃醋了，任务完成，总算能踏实睡一觉了。怎么回事？浑身热得慌，像被什么缠住了。不对，有东西压着我，喘不过气了。我去，主角兽怎么爬我床上来了，还搂这么紧？救命！他的呼吸喷我耳朵上了，麻得我起鸡皮疙瘩。更可怕的是，主角公贺林川正站在床边，也不开灯，就这样目光悠悠地看着我。眼不见为净，我背过去总行了吧？手怎么突然松了？我眼镜呢？灯在哪儿？什么情况啊？这是？怎么了？这是？打是亲，骂是爱，不过这下手也太狠了点吧？班长，他欺负我！你干嘛跟班长睡？我刚才是急了才这样，滚回你床上去！就要跟班长睡，反正班长是贝塔，有什么不行的？虽然贝塔没有人权，但主角兽能不能长点心？你好歹是个 Omega。班长，我刚做噩梦了，有点害怕，你陪陪我好不好？你敢？这可不行，
害怕你们俩一块睡去。唉，这回总爬不上来了，床占满，看你们怎么挤。别盯着了，赶紧走啊！好不容易熬完上午测验，脑子都快转不动了。真会掐点，刚考完就催我回去上班，无缝衔接呀！系统打开传送通道，返程。收到，通道开启。从每个剧本离开后，我的存在感都会慢慢模糊。可主角们不一样，很容易发现不对劲，所以我只能在几本书里穿梭苦熬。唉，当穿出去的牛马就算了，还要当鹿扒皮的牛马，真无语。老板，您同意我接着上班了吗？太谢谢老板了。不会是故事岩锤枕头风吧？还是做了什么肮脏交易？苏太太，你也不想你丈夫失去这份工作吧？陆总，我愿意把自己给你，求你放过清勋，别开除他。变态，也太恶俗了吧！得了，班还是得上，换衣服吧。老样子，黑框眼镜加廉价西装，打工人标配。系统打开传送门，目标公司大楼。收到，传送启动。又是厕所，你跟厕所绑定了是吧？这身材一看就是阿尔法，信息素还挺烈。阿尔法都没素质，信息素也不收，阻隔剂都不喷，熏死人。反正我存在感低，不碰主角就没人注意。苏助理，怎么看到我就跑？我是会吃了你吗？过来。完了完了，怎么偏偏遇上鹿扒皮了？完蛋了。陆总，有事吗？能不能收收信息素啊，死变态！你一直在这里，我怎么没看到你什么时候上来的？我走楼梯上来的，怕迟到，急着上厕所就没去办公室。行，等会儿上班之后到我办公室一趟，记得打卡，但今天给你算缺勤。靠这么近，信息素浓度快让人喘不上气。不行，实在忍不住了，太窒息了。那个陆总，下次你能喷一下阻隔剂吗？或者贴一下阻隔贴也行，毕竟公司算公共场合，这信息素味道太浓，弄得我全身都是这个味儿。你难道不知道，和一个 Alpha 讨论信息相味道，是在性骚扰？还有，我已经贴了阻隔贴，已经满足了公共场合的着装要求。这样吗？我以为你没有贴。对不起啊，陆总，我对信息素味道有些敏感，所以反应才大了些。我记得公司有免费体检的医院，去检查一下身体，别到时候有什么病赖上公司。信息素饥渴症。医生，你是不是搞错了？我不是贝塔吗？就算敏感，我应该是讨厌才对啊，怎么会是饥渴症呢？这个病因呢很复杂，毕竟人体是一个很精密的机器，有些情况不能用常理来解释。完全无法接受，我一个贝塔怎么会得这种病？年轻人，不要那么刻板印象，贝塔气体只是退化没消失。简单来说，前期敏感会不适，后期会饥渴，可以理解为贝塔的一种进化方向。我在进化，最后会变成 Alpha 还是 Omega？ 放心，你还没变，你还是贝塔，只是因为贝塔无法自身产出信息素，所以需要补充外界信息素。像秀文其他 Alpha 的信息素或随身携带提取这类途径都可以补充。听着这病怎么跟抽烟上瘾一样？刚开始几口不舒服，后面吸着吸着就上瘾了。好好的，怎么就得这个病了？可能是你最近接触了太多 S 级 Alpha 了，第二性浆被刺激的假性发育了。这种情况虽然不常见，但也不是没有。目前的治疗手段挺多的。那需要怎么了？那需要怎么根治？根治不了，但想延缓是可以的。比如说，你找一些高等级的 Alpha 随身物品，多闻闻，一段时间后抵抗力上来就没事了。闻随身物品，感觉好变态啊！或者你领几瓶 Alpha 信息素的提取液，难受的时候闻一闻，也能缓解很多。不过最好是选择刺激你假性发育的 Alpha 信息素，会比那些陌生信息素更管用。如果你能找到 S 级 Alpha 帮忙，效果是最好的。天哪，我上哪里去找 S 级 Alpha？ 这个医院到底靠不靠谱？不然多找几个医生看看吧。讲到自己的病情，我也没和那个 Alpha 有什么亲密接触，也就被故事岩啃了一口。
还有被林雪萍抱了一会儿，就这两人稍微亲密了点，也没有旁人了呀。况且这两人都是 Omega， 怎么样也和我这个信息素饥渴症无关吧？那个医生还说什么多个 S 级 Alpha， 简直是在胡编乱造嘛！都怪那个医生搞得我一上午浑浑噩噩的，开会被点名都差点接不上话。等会儿你来我办公室一下。被领导亲自过来叫人，这种待遇可是头一份，难不成出大事了？最近到处传裁员，不会真要轮到我头上了吧？天哪，苏助理不会是要被开除了吧？听说裁员名单已经出了，据说名单上基本都是贝塔。真的假的？我们部门贝塔最多了，这下完蛋了。哼，贝塔没人缘呗，估计陆冰块早看我们这些贝塔不爽了。S 级 Alpha 了不起啊？呸！不会裁员这件事真的落到我头上吧？明明刚吃过午饭，怎么突然这么饿？这种奇怪的饥饿感来得太不寻常了。愣着做什么？跟我过来。知道了，陆总。他的目光像滚烫的东西，我不敢对视。陆总，请问找我有什么事？这是我第一次来陆总的顶层办公室。知道我找你来是什么事吗？是工作上的问题吗？如果有哪里做得不好的，我会加油的。开会走神，如果你是这种工作状态的话，我会重新考虑你的去留问题。我下次不会了，之后一定调整状态，努力上班。我不希望你把个人情绪带到工作，这是我给你的最后机会。这不是总公司重点扶持的综艺项目吗？交给我总觉得暗藏阴谋。怎么，你不想要这个项目？不是，是项目太重要了，我怕做不好给公司造成损失。本来总公司打算投重金打造一个偶像男团日常综艺，但是不对，他犹豫了，他迟疑了，这个项目肯定有猫腻。因为股东和业内都不看好，没拉到投资，所以项目可能被砍掉了。虽然拿到的资金不够，但是我很看好这个项目，我觉得可以推进下去的。那陆总，您找我来是想让我帮忙想省钱的办法吗？只是提前告诉你，这个项目我还没正式接手，但是你的工作状态让我觉得你不适合待在这个岗位了。原来是这样，我还以为陆冰块要开了我。我只是最近生病了，您放心，我很快就会调整好状态的，绝不耽误工作做进度。是上次的体检查出毛病了吗？他怎么每句话都精准戳中我的事？没事的，小问题，不会影响工作的。空气中竟然飘着淡淡的白玉兰草木香。陆总，你在办公室里面喷了香水吗？怎么一股白玉兰的味道？我没有喷香水。越靠近它，这股白玉兰香气越浓，香气源头就是这个方向。诶，找到了，味道就在这西装上面。喂喂喂，你干什么？就是外套上的味道啊。没错，上面的味道真的很像。他居然凑上去闻我的信息素外套，完全不懂 Alpha 边界感。这股白玉兰气味闻久了，居然让人心里发暖。离那件衣服远一点，苏庆勋，你给我适可而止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给您添麻烦了。这花香一洗，心里的烦躁焦虑全都消失了。看他这副样子，我好像做了天大的坏事。陆总，没想到你的信息素味道还挺好闻的，我还以为是很冲的气味。完了，马屁拍到马腿上，他更生气了。苏助理，需要我再次提醒你吗？主动凑近闻 Alpha 信息素，会让 Alpha 误以为你想泡我。没，陆总，你等等，我真的没有那个意思。天哪，
我总忘记 ABA 社交规矩，这也太社死了，跟对着直男夸香味一样尴尬。苏助理，如果你对其他 Alpha 这么说，就没有今天这样的好运气了。谢谢陆总宽宏大量，陆总最好了。不行，我得赶紧走，再待下去止不住闹出更大的洋响。对了，我怎么忘了？现成的 S 级 Alpha 就在眼前，虽然他脾气很差，但刚好能缓解我的病症。还有什么事吗？问他要信息素物品肯定会被骂死，还是算了，还是先走吧。等陆总下班，能不能找机会借一下他的领带？他会借吗？张医生，我身边有 S 级 Alpha 法，闻到它的味道不适减轻，是不是对我有效？希望这个办法有点用吧。没错，直接让他标记你，1月1次足够缓解你的症状。标记？医生怎么会提出这种治疗方式？在来到这个世界前，我简单了解过这个世界的世界观。准确来说，标记是 A 和 O 会做的事情。Alpha 会将自己的体液注射到 Omega 的细体里。等等，标记不是只有 Omega 才会被标记吗？我是个贝塔呀。贝塔怎么了？又不是不能被咬。你生理常识学到哪里去了？Alpha 是可以标记贝塔，只是无法在细体里留下气味而已。而且完成这种标记行为对贝塔也没有什么副作用，又不像欧米伽一样被 Alpha 标记之后就永远被绑定了。再说了，咬一口而已，Alpha 又不用负责，也没什么心理负担，有什么不可以的？张医生被我这样不懂生理常识的人气得脑袋都晕了。不是，我冷汗直冒，简直是一个头两个大。我的意思是，这个 S 级和我不熟啊，而且我是直男，我不涉及同性亲密关系的啊。我现在只是想治病啊。同性亲密关系？那是什么？你是说特殊性取向吗？可是你是贝塔呀 ，Alpha 和贝塔在一起不算同性恋的。苏清醒不知道该怎么解释，索性就不回了。谁知道张医生又哐哐发了几条消息，看样子是比他自己还关心自己的身体。就算不是朋友，也可以让他一起来医院做一下检测，顺便提取他的信息素做成提取液，这样更好治疗。如果实在不方便，可以向他借一下私人物品，但这样终究不够。必要情况必须要进行身体上的深入交流，精液的信息素味道更浓郁，对你的病情治愈会更加有效。苏清寻简单扫了一眼，在看到最后一句话时，脸色更是爆红。他不由得骂道：“这什么医生啊？怎么感觉怪怪的？是正经医生吗？”脑袋里面正胡思乱想着，却没注意陆文痴从他的身后经过。苏助理，你在做什么？我刚刚看到地上有只老鼠，就反应大了一点。老鼠？这里是37层，你真该去看看脑子了。我操，真想给自己一耳刮子！刚刚到底在乱说些什么？37层哪里会有老鼠？说谎完全不打草稿，丢死人了！哦哟，陆巴巴皮离开公司了，那我是不是能趁机溜进他办公室，然后……那个冰块脸干嘛去了？应该不会回来了吧？总部找他，听说过去商量裁员相关事宜。真的要启动裁员计划了吗？咱们贝塔不都是耗材吗？只能寄希望于被裁的时候能多要点就多要点了。我还以为裁员过去了，这下更害怕了。陆巴皮发来一大堆数据，还说1小时整理完，真服了。数据量这么大，今晚肯定要加班。没有信息素速舒缓，整个人难受提不起劲儿。快忙完了，我很快就回来，你别担心。不知不觉，时钟都指向11点了，这就是牛马啊！这个点，办公室大部分人早就下班了。
只剩一点收尾工作了，明天早点再来做吧。这个点没人会注意我，是时候开始行动了。一要做坏事，心脏就跳得快要冲出胸口，紧张死我了。门没锁，还留了一道细细的门缝，真是天助我也。完了，桌角那条领带不见了。领带不见了，我去哪里找阿尔法信息素？门口没有监控，没人发现，先进去看看。一进来，躁动不安的心瞬间被安抚了。先找找还有没有别的带有信息素的私人物品。陆文婷人虽然不在，可这间屋子全是她清淡的玉兰信息素，完全不像我想象里刺鼻的 alpha 味道。还好气味清淡，要是刺鼻难闻，凑近闻实在太怪异了。在哪里呢？那条领带到底放在哪里了？得赶紧找到。饥渴发作的饥饿感太折磨人，我不想再体验第二次。对了，陆的衣柜专门放西装，里面说不定藏着领带。衣服看着全新，几乎没留下什么信息素味道。下午那件外套信息素气味超浓郁，要是还在这里就好了。唉，只有新外套，完全找不到领带这类小物品。这个抽屉缝隙有红色布料，会不会是我要找的领带？陆总，我只借1晚，明天一早一定还给你。藏在内袋不容易被旁人一眼发现，快点离开，千万别撞见任何人。一路上没人注意我的动静，总算顺利出来了。这条领带信息素浓度很高，今晚不用难受了。终于到家，今晚能安稳熬过饥渴发作。终于顺利回到家，陆文安这条领带气味特别浓，我特意私力塞在内袋，免得气味被人闻出来。没想到顾时言一直在家门里面等我。你怎么回来的这么晚？被他冷脸吓到，一时间不知道怎么解释。老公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我担心死你了。今天加班了，让你久等了，不好意思。换完鞋洗个澡，舒舒服服睡一觉。等一下，你身上……我身上怎么了？怎么回事？不会闻到领带味道了吧？没事，浴缸放好热水了，洗完后把桌子上的热牛奶和面吃了。老婆你真好，谢谢你。我可真是幸福的男人啊，这不就是我想要的生活吗？除了老婆是个男的，好像顾时言也没有什么缺点。老公，今晚我们来一次吗？我一听这话头就大，差点忘了还有这回事。我和他结婚以来都是各睡各的，现在要那样，可我是直男，根本接受不了男人。那个妍妍啊，我今天加班太晚了，真的没什么心情，等下次一定。说完直接躲进浴室，不用面对这份尴尬。洗完澡吃完夜夜，就准备上床休息，身上一阵难受，又想拿出陆文烨那条领带洗一洗，可一旦拿出来，他一定会发现的，整件事就露馅了。要不换个房子，这套屋子太小，一点私人空间都没有。工资足够租房，换房和治疗都要提上日程。顾时言确实是花美男，可我一点都欣赏不出来，只担心领带被发现。你就这么怕我碰你？不是怕，是今天真的太累了。嘴上说累，身体怎么这么紧张？你别离我这么近。
今晚别想躲。你先放开。他整个人贴过来，温热气息伴在脖子上，浑身都不舒服。这种触碰简直踩在我的雷点上。不要！他死死盯着我的脚，这个眼神看得我浑身不舒服。你放开，老公，你不爱我了吗？我没有，我今天真的没什么心情，改天吧。干脆抱着被子去客厅沙发过夜，躲开他。总算没人打扰我了，可以拿出领带缓解身上的难受。终于能拿出这条领带，缓解浑身的燥热饥渴。像快要渴死的鱼，终于找到了赖以生存的水源，好像舒服多了。但这样偷偷摸摸也太变态了。算了，先睡，不想那些糟心事了。信息素和牛奶药效都起效，今晚能睡个安稳好梦。热，好热。骚老婆，睡得好沉，什么都没察觉。完了，我居然带着领带睡了一整晚。千万别出来，要是被看见我彻底没脸了。他肯定还没醒，躲过一场社死闹剧。今天必须买一条一模一样的领带还给陆文。来往全是有钱人，我还是硬着头皮进去吧。全是高端货，还好陆文安的这个牌子整层都有。先生您好，请问需要选购什么？我想要这条领带。请问店里有现货吗？这款刚好还有现货，先生运气不错。不用包装，直接把这条给我，我现在买单。两条放在一块几乎分不出差别，就这么一小条领带，价格实在离谱。他天天压榨我干活，我还买新领带还他，已经够仁义了。他居然来得这么早，这下完了。苏助理，来这么早，倒是难得勤奋一回。啊，对，昨天还有工作没处理完，今天想着早点过来做完。不知道他有没有发现那条领带不见了？等等，我有个问题想问问他。怎么，还有事？陆总，想问个假设的问题。如果有 Omega 身体缺陷，需要你的信息素治疗，你愿意帮忙吗？我不是慈善机构，别人的事和我无关。不会很麻烦的，对方还能给你相应报酬，就单纯做件好事而已。这是信息素联盟该操心的事。苏助理，少操心外人，多琢磨怎么把本职工作做到位。还是说，你口中这个 Omega， 你认识？不，我不认识，只是偶然看到相关新闻，觉得那人可怜，随口一问。你不愿意也没关系。这下彻底完蛋了，最后一点指望全没了。他绝对不可能愿意借新素给我，他不肯帮我，那我只能自己想办法。这件事必须做得滴水不漏，不能被他察觉分毫。他去茶水接水了，正好趁没人，把领带物归原本，东西放回原位，这下不会留下任何破绽。两条领带可以替换着用，往后不用再慌慌张张，能安稳缓解难受的瘾。抽屉被动过，有人进过我的办公室，款式一模一样，但这条不是我常戴的那一条，谁放进来的？看来这间办公室需要装监控，所有移动才能查清楚。那种恶意又上来了，普通食物根本缓解不了，只想闻到玉兰信息素。苏大哥，你今天怎么一直心不在焉，在想什么呀？你先把我发你的文件做完，
等做完我再帮你修改，不懂的晚点问我。浑身馋得厉害，脑子里全是陆文晨的脸，甚至想直接扑倒他修习题。苏清雪，你怎么变态到这种地步？必须赶紧去洗手间缓解。好闻的玉兰香，总算压下身上难受的燥热，气味淡了好多，怎么洗完反而更饿了？领带撑不了多久，等午休请假去医院找医生商量治疗。偏偏现在开会，不知道要拖到几点下班。小林，等下开会你也带上本子和笔。青寻哥，你人真好，我加你个联系方式吧，有疑惑好请教你。青寻哥，你是贝塔吗？这么看着一点都不像哎。真的吗？难道我看着很有 alpha 男人气概？这就是陆总，顶级 S 级 alpha， 长得也太帅了。近期宣传板块多项工作疏漏，相关人员会后单独留堂。千万别点我的名字，我可不想当众挨训。长得这么帅，嘴巴怎么这么毒？太可惜。想必大家都听说了，公司要裁员，之前确实有计划把咱们整个宣传部全部裁撤。不会真要裁我们吧？我手头工作不算多，别把我划进去。不过大家不用慌，我专门跟总部高层反复交涉，硬是拦下了这次裁撤计划。我为部门谈下了一个长期合作的项目，机会摆在每个人手里，业绩达标，恒盛会亏待大家。这下放心了，有合作项目兜底，部门不会散了。第一次开这么大的会，还好有青寻哥在旁边。后排两个新人靠得也太近了。陆总一直在往这边看，会不会对我有意思啊？要是他追我，我都不知道怎么选。好好的直男，非要在这个世界纠结 alpha， 也太离谱了。苏清寻陷入死字。怎么突然点我名字？不会是我哪里出问题了？苏助理，请你来说说，我们和 LVL 这次合作，整体宣传核心理念该怎么规划？完了，他肯定是看到我和小鱼靠太近吃醋，故意为难我，只能硬着头皮上去。还好前期做过功课，打不出就更麻烦了。VL 主打轻奢小众高端，宣传侧重线下艺术展联动加短视频圈层种草，精准锁定高消费年轻群体。思路合格，但亮点太少，后续要重新优化。补充2点调整事项。今天会议到此结束，大家可以提前10分钟下班。请进，有什么事午休结束再来处理。那个陆总，我想跟您申请休年假。你打算休年假？是什么私事需要休息？一点私事不方便细说。在我手下工作要守规矩，公司禁止办公室恋情。你已经有 Omega 伴侣，做事别3心2意。啊，我不太明白您的意思。年假不能批吗？去找人事部办理手续吧。小鱼怎么也来请假？青寻哥，你也是刚找陆总批假吗？我哥要办婚礼，我请假回家帮忙。行，等你办完手续，我们一块儿出去。原来他是误会我和小鱼走太近，未免也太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了。本来想请你出去吃大餐的，可惜你不想去。那食堂将就一下也可以啦。怎么这么巧，午休都能在食堂碰到他？啊，陆总，好巧，您也来食堂吃午饭。陆总居然也来食堂吃饭，也太平易近人了吧！青寻哥，你摸摸我的心脏，我感觉快要跳出来了。像做梦一样。苏助理，你和于助理之前就认识吗？没有，今天开会才第一次认识。小 A 人热情，非要约我吃饭。他主动问我们关系，是不是早就留意我了？哦，这样，完全摸不透陆文燕的心思，平白无故闹别扭。系统面板显示熟睡丈夫任务完成。剩余待解锁任务，办公室落地窗 play。 糟了，家里催我了，我得先走了，青寻哥，下次一定请你吃顿好的。吃完打车去医院，
找张医生测 alpha 信息素匹配度，新样本说不定能治病。司机停对面不肯过来，下雨看不到吗？真是可恶，出门太不顺利。那是顾时言，下雨天他怎么跑到写字楼这边来了？该不会是特意冒雨给我送趟和备用伞吧？任务触发，接听顾时言来电即可完成阶段性判定。师傅，不好意思，订单我取消，钱照付，麻烦掉头送我回对面人行道。老婆，我在这里。老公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还想问你，怎么跑公司这边来了？看你上班辛苦，炖了你爱喝的玉米排骨汤，特地炖久了一点，味道会更浓。谢谢你，老婆。我就知道你没带伞，晚上会下暴雨，不要骑车了，直接打车回来吧。我等会儿出去见老朋友，你不用等我，先回家吧。你说的老朋友是谁？我怎么从没听过？你不认识，以后有空介绍你们见面。老婆，你回去吧。系统，这段剧情算完成了吗？是。张医生说医院新到一批 alpha 信息素样本，希望匹配度能达标，不用再靠领带硬撑。领带气味迟早会散尽，必须靠医院正规试剂稳住身体。等下把近期燥热、渴求信息素的症状全部跟医生讲清楚。还好提前请假过来，门诊人流量不算拥挤。挂上号了，马上就能找张医生做匹配检测。原来有这么多人和我一样存在信息素适配问题。张医生，我近期持续性燥热，极度渴求 alpha 信息素，想做新型样本匹配检测。这批新到 S 级信息素样本，先采集你的体液做匹配测试。千万别匹配失败，我不想一直靠领带硬扛。采集过程没有痛感，不用紧张，配合我就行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医生，你上次跟我说这个病能治的，我现在应该没什么大问题吧？问题算不上大病，就是调理起来会有点麻烦。对了，小伙子，我上次跟你交代的内容你还记得吗？我记得要找高等级 S 级 alpha， 我已经找到一位，借了他的私人物品，确实能缓解难受的感觉。我上次跟你说过，腺体液体信息毒浓度最高，直接物品只能勉强临时缓解。非要发生那种接触才行吗？我花钱找 alpha 配合调理可以吗？不是单纯付费就行，匹配度才是关键。比如你和你那位朋友匹配度应该超过90%了。来，你闻一下这个，感受身体的变化。这是什么东西？味道也太难闻了。这是普通 alpha 信息素提取液，闻完有没有觉得舒服一点？一点都不舒服，反而头更晕了。怎么全是难闻的味道 ？alpha 信息素提取液都这么刺鼻吗？唉，你的体质十分罕见，市面上几乎没有能适配你的 alpha。不会只能靠陆文燕了吧？一想到这个可能性，我就两眼一黑。不行，除了他之外，我不能依靠别人。没关系，可以尝试接触其他 S 级阿尔法志愿者。普通人去哪里找 S 级 alpha？ 给钱人家也不会愿意。信息素救助基金会有志愿者，我已经录入你的信息，等待匹配。那也只能先这样等着了。普通试剂闻着恶心，只有他的玉兰味能缓解难受。高等级 alpha 信息素分子更纯净，普通试剂对你这类体质无效。医院没有高等级试剂，只能暂时依靠那名 alpha 私人物品缓解。我这倒霉运气都能去买彩票了，难道是穿越导致体质特殊？还有一件事，
你最好做好心理准备。医生，你不会告诉我这是不治之症吧？倒不是什么不治之症。小伙子，你对自己贝塔的身份认同吗？或者换句话说，你歧视欧米伽吗？你歧视欧米伽吗？我不排斥任何人，大家都是普通人，没有高低之分。全套检测显示，你体内欧米伽激素达到30%，普通贝塔仅有10%，这意味着你并不是完全的贝塔，准确来说，应该更接近于欧米伽，只是特殊过渡体质，无法被标记。那我的身份证还是贝塔标识吗？完整系体、信息素、毛毯三者你都不具备，依旧判定贝塔。后颈没有系体，还好不用变成欧米伽。日常多和那位 Alpha 接触，稳定体内激素失衡状态。好，我记住医生的叮嘱了。这车也太好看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能买得起。文燕，你刚才在看什么？没什么，只是看见公司熟人。是关系要好的朋友吗？算是认识。妈，听医生叮嘱多休养腿部。大家都夸你优秀，我反倒希望你轻松点儿，多交朋友。有心事别自己憋着，别像雅晴一样把自己困住。妈，别想太多，遵循医嘱，少情绪波动。那孩子现在乖不乖？只能麻烦你多照看。他是我唯一外甥，自然会帮。他比你们想的大胆多了。苏清寻也来这家医院，倒是凑巧。去南书小院8栋。好的，陆总。你先跟着司机回去休养，车子停小区楼下，不用等我。老公，有客人来敲门了。我现在忙着洗漱没空，老婆你去开下门，麻烦啦。行吧，真拿你没办法，我去开门就是了。怎么是你？你最近倒是过得很开心。老公，来人是找你的，你自己出来看看。诶，陆总，你怎么到家里来了？是有急事吗？你请假太过仓促，项目企划表忘记交给我。对不起，陆总，是我记性太差，你发消息跟我说就行，不用亲自跑一趟。顺路。那先进来坐坐吧，晚饭正好做好。上次只请你吃面，今天好好招待一顿。是啊，留下来吃饭吧，菜做多了我们2个人吃不完。系统剧情波又要触发了吧？千万别！任务触发，稍后2人借做饭进入厨房上演厨房 play。你只误以为故事名只是闷热脸红。任务进行中，厨房 play。